麦奇卡尔前皇家守卫搜寻国会地窖的情况，壁花在不幸中依然忠于自我。壁花的名字源自于其生长环境，这种植物生长在老旧的墙壁上，也可以在古代城堡的窗边或墙城垛上看到，在修道院的遗迹、炮塔与农舍都可以发现这种植物的踪迹。因此，吟游诗人们通常会带着一束壁花，作为对抗时间及不幸的情感象征。花语。